要说一定都没听过。其实我是想说，有时间你来做客，这里特色和美景太多。比如说交通道很多，比如说巴沙也很多，看公面真不错，还有是最穿越新鲜海鲜，生命也多。是你顶峰是巴沙，好吃的太多，不比一旦世界的文明呢，一旦叫和主公主也是最灵文明的，当地美食太多太多，海鲜浓欢迎你们来三大坑做客。